刺身生蚝。嗯，夏天吃的也是最爽的。鲜美，麻辣海鲜拼盘，大三倍啊，老大了！哎呦嘞，后屁股给你拿掉，哎，蘸点小汤汁。这海螺现在挺肥哈，手指三两的大公蟹，我去了，说现在这蟹公蟹都老肥了。
这爪跟腿一会儿拍完视频再吃。看里边肥不肥啊？哇！这公蟹只少，它主要吃它的肝。哇，看那牙花全是肝，哇，腮给它抠掉，哇，啊，哇。生蚝刺身，那生蚝老肥了。辣根有点放多了，太重了。